胖，首先他肚子大，咱们中年男性，他的呼吸方式是腹式呼吸，女性呢是胸式呼吸。腹式呼吸，当你肚子比较大，然后你在平卧的时候，腹部压力就比较大，所以会导致呼吸的一些不畅。所以还有肥胖的人呢，这个颈部都是非常粗的，然后呢还有脂肪比较多，因为在各种你的身体各个部位都会有脂肪的堆积，那么咽腔也会有脂肪的堆积，软腭也会因为脂肪堆积而导致狭窄，咽厕所咽部的一个结构也会有脂肪的堆积，导致咽腔的狭窄，而且舌体肥大，舌根部会有一些淋巴组织，淋巴组织也会肥大，淋巴组织肥大聚成堆之后呢，聚成一块以后，也会形成一个叫舌扁桃体的，这样也会导致这个寒症这个发生。